大家好，现在我们那几天邮过来的红薯啊，我还没有顾着那吃，这几天有时间了，我做个鱼糕吃吃，我把洗一下。蒸一下。蒸一下，煮一点枣，起不了了。放点面。我在后面是啥？我前脚没有溜。那你对我的好前脚，走掉嘞。还掉的，走掉的。全掉走掉的，还掉走掉的。要这个后背对，刚才。人家不见到我块吃的，他这块吃的。人家后背一年就当肥料。那就是论肥料。论肥料，论肥料。吃啥去？吃啥去？你看那好，那背调上去，你看，又是红色，又是芝麻，又是黄色，个油，我就弄的整洁。和窗子那来照一点。那这还有个哪口啊？哪里？完了好吃，那一年老爱吃了。那你家苦的不行，人家那苦真呢，牙口苦，干瘦。在那家正好娘，在那家我们家走的，正好在，走家的那边喝完茶，我们俩，他就吃了。我不能喝一天，对我，喝一天对我妈。你妈韭菜再好，好吃的吗？那个早的啊，昨天的吧。俺没吃菜。咱这今天几天了？今天是开天。给你点饭，头啥的？妈，你再吃。那行。头啥的？这是咋个做的？头啥扁扁的？这头啥的？这菜好吃，好吃。豆沙，对吧？咱再要豆沙，还能再来。再来豆沙的。
就是俺们那叫的好吃。啊。那好吃的。最好吃的。叫的就甜。啊。一会儿给你喝姐。嗯。俺你俺两个陈姨姐，俺你你没吃呀？你到大会里了吃姐，俺家芬芬吃姐。俺俩晚上吃饱了。嗯，好吃的。好吃。嗯。那先吃可不？嗯。还有后悔？有。再说。嗯。